一脚油门扬长而去。随后三人来到了汤姆的住所，可由于实在太无聊，汤姆便顺手将碟片塞进录影机播放了起来。可里面的内容却令三人顿时大吃一惊。只见里面有名妙龄少女被他们绑着不停地抽打着，直到彻底没了气息。没想到这些畜生竟贩卖真实杀人视频，从中谋取暴利。看到这里的三人顿时火冒三丈，觉得这种畜生就不该活在这世上。于是三人便带上武器，又驱车来到了大块头家门口。恰巧看到大块头和另一名男子从屋里走了出来，而那名男子不是别人，正是老白头一直想要寻找的儿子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此时他的身份就是那个被枪杀的暴徒。正当老白头想着的间隙，他们已经一脚油门往不知名的方向火速开去。老白头三人见状，也一脚油门紧随其后追了上去，直到来到了一家音响店门口，他们才将车停了下来。How about that? The video store is a cover. 看来音响店只是充当他们犯罪的幌子，想要救出那些女孩，